天冷了，夜宵怎么少得了火锅呢？拼多多美食体验专场，在家就能体验原汁原味的韩式自热火锅，懒人部队锅、一品泡菜锅、甜辣年糕锅，各种味道尝个遍，配料大块，品种多，午餐肉、鱼饼、鱼丸，烟熏香肠年糕，还糯叽叽的太香了。波纹面配上韩式汤底，加水就能随时随地吃，每人限1份8盒必品格自热火锅。试吃链接放评论区置顶了，库存及时更新，链接在，就是还能抢，冲它吧！